下雨天不能出门的狗子会干嘛？那个是猫砂盆，丹丹。嗯，那是大头刚拉的粑粑，你要吃新鲜货吗？别担心啊，我们有办法出去玩。给狗狗们买的雨衣今天到了，这件格子的是丹丹的。新衣服，这件看上去像扭秧歌的是五一的。这个是送的一个什么？哦，这是一个睡觉的垫子。牛牛，给你睡正好，来，给它铺上来。嗯，好了，睡在这上面啊，好漂亮的。感觉怎么样？舒服吗？哎呀，很会享受呢，我的小毛毛虫。你又在搞什么？啊，你总是很忙的样子。来来来来，哎，小姐妹怎么打起架来了？为了一个塑料袋，姐妹情破裂。好了，现在来试穿，看一下穿起来是什么样子的。哎呦，哎呦，开心了，开心了。又开始了，又开始了，你们两个促进搞。好，关起来，关起来。坏狗，你是一个坏狗。嗯，来，好，学生。讲讲。哇，这个衣服好像大了一点，腿太短了不好，你看，穿个衣服。怎么办？太大了，太窄了，怎么办？啊，这个脚脚。搞成残疾狗了怎么办？嗯，崴起来，崴起来。这个崴两层都不行，不行，这件衣服要拿去换掉。左缝缝，右补补，裤脚崴了两层，终于好像穿上了。哦，丹丹，来。哎呦哎呦哎呦，像一个肉蛆在蠕动。但像穿了一件蓑衣。你的手手呢，牡丹？牡丹，这件衣服是买大了，要拿去换掉，已经被它穿成了裙子，尾巴都伸不出来。好了，尾巴可以伸出来了，高兴。好了，到一仔穿了，一仔来，走。好吗？这个狗因妒忌了，还有新衣服。停。嗯，丹丹冲来了，躲到我床下来。再叫就撵出去了啊！来，不叫了，妈妈给你穿。来了。嗯。一来一来，妈妈这里来。怎么变成小脚媳妇了？嗯，小心翼翼的走路，好傻。还是长腿的狗好啊，怎么穿怎么好看。牡丹郁闷了。好，我给你去换啊，换合适的，好不好？明天就能到了啊！我的天啊，他自己已经把它脱掉了。
我愿意穿。好，不像你，不像你，不像话你。生气气了，这回是真的生气气了。阿仔，有了这件衣服，下雨天也可以出去玩了，只要不下刀子，风雨无阻，好不好？妈妈带你出去玩啊。那你跟妈妈握个手，来，握手，握手，走。今天就先脱掉啊，明天丹丹的衣服到了，我们一起出去玩，好吧？要不你看他都不开心，是不是？小时候呢，我妈要是给我买了雨衣或者雨伞，我就特别的盼望下雨。不知道狗狗是不是也这样想的？这件衣服把它寄回去吧，换一个，至少要小两号了才行。好了，散了，散了。算了啊，没有什么可看的啦，戏已经演完了。 Tomorrow 给丹丹更换的雨衣终于来了，这次买的是科技版的短腿的，袖子不会太长。虽然今天出太阳，我们假装下雨就好了。哇，你怎么像一根大火柴大火腿肠，这里有两个抽绳，可以把它缩紧一点。来，腰这里再收紧一下，要不就没有腰线了。女孩子怎么能没有腰线呢？嗯，很好，很好。为什么你这么好笑啊，丹丹？嗯，丹丹，五一妒忌死了，那把五一的也给穿上啊，两个人在家穿雨衣，好不好？现在我们就拥有了两根火腿肠，还是新鲜的。丹丹那个袒胸露乳的样子，你看你，啊，还像一个正经女孩吗？屁股也露在外面了，丹丹。我知道你的扣子为什么扣不上去了，原来是扣子让我扣错了，你重新扣一下啊。好啦，现在是一个正经女孩的样子啦，刚才是扣错扣子啦，不好意思啊。嗯，你也是一个正经男孩，妈妈忘了夸你了啊。那我们就出去玩好不好，虽然今天不下雨，但是可以穿着出去嘚瑟一下。顺便看一下这个衣服，拉尿尿拉粑粑走路有没有影响到。对了，妈妈带狗狗出去玩了啊，你在家晒太阳。穿个雨衣会不会被人笑话？走了。还好不影响拉尿尿，不错不错，拉粑粑也完全没有问题，姿势很端正嘛。你还去玩是不是傻？别踢了别踢了，我来捡我来捡，别踢了。一在拉粑粑也完全没有问题，他一直小碎步，可能还不是太习惯。夏天带狗狗出去铲屎跟打伞也不方便，所以我也给自己买了一件步行雨衣，穿给你们看一下。嗯，很不错，六个装备就齐全啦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关注点赞给我们留言哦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好吗？打吗？打，牛牛打他，打脑袋。五一，追吗？是不是？